朋友们，我们这个老鸭子的话，你看这口坛都是老鸭子啊。这个老鸭子是在中秋节的时候可以上市，可以开卖了，这个时间就到了。喜欢吃鸭子的，然后特别喜欢吃老鸭汤的，就可以收藏一下我。到时候不要说想要找我的时候不好找，是不是？收藏一下可以收藏一下啊。我们这个鸭子的品质是非常 OK 的，你看这个环境，我们养鸭子的环境，山清水秀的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们的鸭子的话就只吃谷子哦，就吃谷子的，不会喂玉米，也不会喂饲料，就喂谷子。看，就这样自由自在的在这个水里面玩。水的话都是山上流下来的山泉水，所以这个鸭子的肉质啊都是非常好的。喜欢的可以收藏起来这个视频。来了，捡蛋了。哎，这有一个，这里边仨，这窝2个，这里有1个，这里边2个。鸭子现在下蛋也下不动了，天越来越热了。这里是3个鸭蛋，现在歇一歇也行啊，等到伏天结束了，到秋天了还能继续下一些。这窝是4个鸭蛋，4个。这里边没有，这有1个，这里是4个。地上这有2个，这边还有1个，这里边3个。这里3个，这样粘的。这里还是3个。一个里边1个。这里1个绿壳的。这里边有啊，这是鸭蛋呢，1个鸭蛋。这里边今天是1个鹅蛋，2个鸭蛋。哎，也不知道它下没下完蛋。那里好像是2个鹅蛋，2个。呀，水还刮住了，刚才2个蛋。下边这块这里边没有啊，这里边1个鹅蛋，这里也是1个，这鹅蛋是5个。看看这边没有蛋，这里边2个鸡蛋，这里没有，这里边有1个，这也没有，这里边3个鹅蛋。哎呀，这大鹅真能叫唤。这是8个，这里是1个鹅蛋，1个鸡蛋，这是9个鹅蛋了。它这儿还有1个，哎呀，
加这个10个，你就跑这儿来了，11个。看看这里有没有蛋，没有。这又一个趴窝的，有俩鸡蛋。哎呀，这里不少啊，这俩先放里。这里边5个呢，5个。这里边有一个，这一个非洲雁蛋，这里有一个鸡蛋。看看他这儿，哎呀哎呀，可厉害了，2个非洲雁蛋。这里边啥也没有。这里边今天俩蛋，2个。哎，这是一个鹅蛋，一个非洲雁蛋，照这么样。这窝每天都挺多呀，今天是10个，5个，10个，这里4个，这窝是6个。拿不下，这里边俩，这有一个大的，4个鸡蛋，这里6个，这里边2个，3个鸡蛋，5个鸡蛋，这3个可真埋汰呀！这里边5个，哎呀，这里4个，这还一个趴窝呢，这窝是5个鸡蛋。呀，他这，哎呀，这有一个软皮蛋，看，这么小一个。这里是5个鸡蛋，我感觉这个小玩意儿就他下的，多数就是他下的。这里边是8个鸡蛋，这家伙应该是装潢的，这么大个。这里是7个，3个，这里4个，这里3个，这几个也挺埋汰，糟。
3个，这里是6个，还是3个，这里边的蛋呢就没干净过，这一个个造的，3个，一共6个，这里边俩鸡蛋，这里1个鸡蛋，这里有1个，这窝让鸡爬了的，这里边有1个，这3个，这里是6个鸡蛋，6个，都没有啊，这里边有俩，这块儿，有1个，看这块有没有？有1个，1个，在这边，这个窝里边有1个，这里边有1个，这边的蛋就是原来，这有1个绿壳的，就是最开始咱们用那个老母鸡自己孵化鸡仔，后来不就都放在这个棚里了，然后那些母鸡开始下蛋了。接着完事了啊，就这些都讲完了。